那我快速讲一下这个机器的操作。你今天那个我们要孵蛋的时候，你蛋一次就是收集一批。那夏天的话，冰箱蛋比较不会坏掉。还要开始出来孵的时候，你就把蛋立着，就是用蛋壳、蛋装盒子的蛋装这个蛋的盒子去把它立着，气势朝上，大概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之后下去孵化，那蛋就平均摆放就 OK。OK 之后你就电插下去，那把它切到，好，插到模式线，切到你今天孵鸡蛋，切到鸡的模式，温度湿度就帮你设定好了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说，我们其他都不用管它，我们测试一下翻蛋，然后就按一下这个加键，翻蛋灯亮起，哦，那蛋观察一下没有转，有转就 OK， 再把它按掉。好，那这样温度的话，机器都是很准确。那重点是湿度。那在这个夏天，或者是梅雨季节、下雨天气，台湾的话湿度很高，你甚至都不需要加水，湿度就是维持到50几了。那前期我们就把它维持在60到50之间，甚至40几都没关系，不要长时间低于30就好。那重点是要孵化前就啄壳，那鸡的话是19天、20天开始啄壳，我们就把湿度拉高到65，那就可以在地盘上面加水，或是喷一点喷水，把它喷湿到湿度维持在65。那大概一天去检查一次啊，那这样的话你的出壳率就会比较高。那其他的话就看我们操作设定，大概到这里。